李泽公婚该怎么省电？一一提点，这是新北市政府组成的妈省理工团，志工妈妈组队，让你一年可以省下5000元电费。啊，你今日要买啥物？灯泡啊，灯泡要。还有做资源回收，不但环保，回收物还可以换省电灯泡。一步一步的从日常生活，让你一起省电，实用又有创意的方式，也让新北市在全国县市创意节电竞赛中拿下总冠军金奖。新北节电第一。从4月份到11月份9个月当中，节电了1.24%，整个节电量是1.27亿。是全国节电量最多的。除了总冠军，新北市还南瓜6项亮点奖，也拿下网路人气奖，获得总奖金1900万。各个部门总动员，从政府到民间，让节能省电不只是口号。记者彭佳云为台。